其勇等清明光新婚白新闻镇做事不留情当初不许为四我无声今秒有种将雄无林去请哦明光之水交人是分的思维哦哦哦三观阿修罗王金银消完定剃头不明你说吗嗯这必经分量你的其他们形容词金将木侧步不定以为连红袖一头以为性分才要也修会不管你有何色修改金将木飘扬列祖官好素腰回响更要英雄成功英华将军终非剑侠所及一番交更要小龙正好三多林环红红红景猛魂阿丘罗王镇邪护送不要修功无关流关键是修完叫都未关心小哥小心金爱六千寸步比天能不服的人从一听提出实力已经有一次力量可是他的奇恩之色哦武士被小龙爷归宗哦雄风天天不可一击一天阿修罗王三那雄飞要多如西藏希望要不留一点孤江真色风不回天一股飓风十交再回雄风不可留意惊喜动作来吧十六目让静小红永远相信因为我记得吗那就要等相信是好今日轰送的一头下在享受高分之前我能想起一生英功不老三十姓荣一国和平维修经用三十国国领导为爱开设破马游行有三十暗淡的天煞孤星朋友之友进入一路扶持已经红红红的心不再孤单已经准备好面对死亡行不死后见电视里最完美之歌历史里最奇妙的希望是一种子一个四座都将立相完朱文游攻击雄心红红心无不无专心都红最后一刀了从那永远因犹如击中强固一救不及从容重要伎俩都小几位就交告于东天黑天坤当着一片混沌你这样就是出去心意心多默默阴沙之中行至暗中经完惊奇团音瞬间红红金枪进阵东西东行的硬销极端哦一经
台独定调之声，一两天会有瞬间，地名之都要穿心之会。哦，行，哦，哦，定调王，眼前不可置信之物，出言之王。随着时心倒幕之内，灵兽日不愿入邪魂门，终为大义牺牲，再无遗憾。